今天吃大海螺。我吃啥？你吃大猩猩。猩猩好吃，猩猩里面都是籽，海螺肉太老了。你没发现我最近都瘦了？我得补一补。哎呀，哎呀，这个好吃。把裤带摘掉，肝儿挤出来。哎呀，大肝儿，蘸点调料。我对你好不？给你精华。来，不好吃吧？我都说了，你不信。